磁场街自从假币丹叶雅来离开我们之后，我们就被黑帮控制。只要我们一起自卫，就能够打倒黑帮。磁场街是我们三刀党管的啦！杀都磁场街，杀都自卫党，所以请大家和我一起自卫。自卫，自卫，自卫。老大，我和你一起自卫。不要冲动。 自己来，我就是大英雄，我就是向荣的。好，藏宝图就在这里，这个是真的。磁场街是没有翻版的。皇帝印玺，我就是皇帝呀。偷印玺的那帮人不简单，如果他们真的知道印玺的秘密，那毒药就会有危险。我们不逃，我们也不能再逃，就算是绝路，是死路。 我们要义无反顾地面对，做人一定要越挫越勇啊！我被你就是越……不要问。